有名，但表现得不错啦。军师大人所言甚是。你怎么在这里？不是去了吗？那是赶快参加军师大人联谊的 party 啊！你看外面世界太可怕，不敢自己一个人吧？军师大人，你总不了解我啊？当然，我都试过几次了。军师大人，你可不可以不要讲不良害羞的事情？我的爱居自是可爱，来，去做脏的，帮我舔一下。可恶啊，这个桃子，一天比一天还过分，总是说一些无凭无据的话，把我讲得像个废物大王一样。不行，我不能再这样任他欺负了。我拉尔居，身为一个他妈的特洛伊王，就是那种军事大滥用老人大法，随便他爱死几个馒头就是几个馒头，甚至还要拉点钱。你们觉得这样说得过去吗？说不过去嘛。这次我要硬起来。怎么啦？那个鞋子这么久啊？不要，我拒绝。那个来啊。对了，我刚刚上厕所发现，哦，不是啊，我就是不要。那为什么要拒绝我？好，我觉得你做的不对。哪里不对啊？你明明就知道法家法系不有疏漏法典，却还是这样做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不要再装了。我现在不想要谈。现在不谈，什么时候谈？我们院这个漏洞都流失像927这样的人才了，这样荒谬的事情，我们要吃多久？要去，知道吗？先找人开发世界，你吵什么嘴啊？对，不，我要硬起来。你以为你说在改变一本画画的艺术吗？不管说什么，都无法动摇我的。你怎么办？人这么不好？我不知道。你说什么嘛？我不管了。昨天的我是过去的我，今天的我是全新的自我。啊？昨天我叫做 Judy， 今天我叫做 Cindy。为什么会 Cindy 不去 ，Judy 不来？屁呀！你是哪是哦？我只是想要通过讲笑话来表达出我的知道而已。你还太笨！说到笑话，我才是内行人。啊？你看着我的脸，这是一个笑话。很好笑啊！为什么不要笑？不要，我拒绝。你应该笑的。不，我拒绝。你笑的。我拒绝。你笑。拒绝。你笑。